大名著中，老一辈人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：少不看红楼，老不看西游。《红楼梦》表面看是宝钗黛三人的爱情故事，但却是一个囊括人生道理的悲剧。而且还有人称《红楼梦》里面的人都是鬼，大观园就是一个大坟场，这种说法不免有些诡异。有依据吗？为何要这样说呢？大家好，这里是极致读书，大家可以一圈三连，今天带你来揭秘。出现这样的说法，主要来源于曹公在原著中埋下的几处伏笔。首先，众所周知，《红楼梦》原名为《石头记》，从原著结构布局来看，是以回忆录的形式展开的。开篇就是一僧一道在烟雾飘渺中出场，眼前是一块巨大的顽石。相传远古时期，女娲补天遗漏了一块石头，时间流转便有了灵气，后被僧道带入凡间经历劫难。青埂峰的大石上记载了家庭琐事、闺阁闲情、诗词谜语的故事，在石头上刻字，这不就是关于墓碑的故事吗？记载的就是对逝去世界的人和事，而且他们二人的对话也匪夷所思。风流孽鬼们下世历劫，那究竟是鬼变人还是人变鬼呢？而且《红楼梦》从开篇到结尾整整有13个年头，竟没有婴儿出生的喜讯，即使有人怀孕，最终的结果都是流产。比如王熙凤的男婴尤二姐因庸医的一碗药导致流产，贾元春的谶言是寓意多子的流花开处赵宫闱也未有子嗣，种种情节不免让人心生困惑。还有含玉而生的贾宝玉，即使通灵宝玉是跟随僧道的点化下凡历劫，但在坊间只有人下葬时才会含玉、铜钱等东西。红楼梦本就是一场假作真实，真亦假，无为有处，有还无。贾宝玉由太虚幻境时看到了关乎金陵十二钗命运的档案，这不就是总结他们一生的碑文吗？但令人最为诡异的是，刘姥姥二进荣国府时把元春的省亲别墅看成了庙宇，下跪磕头，惹得众人啼笑皆非。原文中是这样描写的：一时来到省亲别墅的牌坊底下，刘姥姥道：哎呦，这里还有个大庙呢。说着便趴下磕头。刘姥姥道：这牌楼上的字儿我认得，我们哪里像这样的庙宇最多，都是这样的牌坊，那字儿就是庙的名字。众人笑道：你认的是什么字？刘姥姥便抬头指着那字道：这不是玉皇宝殿四字？这里刘姥姥是吃醉了酒，那在刘姥姥的老家这又是什么地方呢？其实就是祭祀亡魂先烈、供奉神位的家庙。想到这里，是不是细思极恐？难道荣国府的人当真都是亡魂吗？刘姥姥作为乡下人，在当时的古代不认字儿也实属正常，但为何偏偏认成玉皇宝殿呢？首先，这个省亲别墅从外观来看，确实与有些庙宇的风格相似，就连贾宝玉都曾经认错。贾政带着众人前来赏园，正到正殿时，贾宝玉心里忽有所动，寻思起来，倒像在哪里曾经见过的一般。刘姥姥二进荣国府还有几处匪夷所思的事件，比如在家宴上讲的雪中抱柴故事，不久后荣国府就走了水，世间哪有如此灵验的事情呢？这直接就是暗示贾家之后有大难。还有一件事，便是和王熙凤女儿的缘分。就在刘姥姥准备离开贾府向王熙凤告别时，王熙凤说道：你别喜欢，都是为你，老太太也被风吹病了，我们大姐儿也着凉，在那儿发热呢。刘姥姥觉得不是什么风凉病，提醒道：小姐儿只怕不大进园子，那个坟圈子里不跑去，只怕她身上干净，眼睛又净，或是遇见什么神了，仔细撞客着了。这撞客是什么意思？是在暗示大观园是坟圈吗？王熙凤听从刘姥姥的劝告了吗？王熙凤拿出了重书本子，也就是《玉匣记》，查了查，这本书包含许多神鬼性命的吉凶，按照书上的提示，吩咐下人请来两份纸钱，为贾母和巧姐做虫，没成想孩子就好了。王熙凤不免惊叹道：到底是老人家见多识广，还让刘姥姥给孩子取名。因为出生在农历七月初七，是乞巧节，刘姥姥便取名叫巧姐。之后贾府被抄家，刘姥姥还把迈入妓院的巧姐给赎了回来，之后巧姐的命运还真是逢凶化吉，所以刘姥姥极有可能是警幻仙子的化身，下凡来警示贾府。但众人都为刘姥姥的行为发笑，根本不解其意。
书中自有黄金屋，关注极致读书，下期节目更精彩。